运会即将开幕，中国代表团已经组建，备受关注的开幕式旗手一直受到外界猜测。来自新京报的消息称，朱婷有望成为旗手。报道称，本届雅加达亚运会，中国女排总教练郎平率全主力出战，有望为四年前复仇，赢得冠军。中国女排这支队伍14人中有9人为奥运会冠军。第一次参加亚运会的朱婷表示，这对自己来说也是一种新的挑战。消息称，目前包括朱婷、孙杨、苏炳添在内的运动员都在旗手候选名单内，其中朱婷有望成为旗手。过去三届亚运会，中国代表团开幕式旗手分别是鲍春来2006年都哈亚运会、金子薇2010年广州亚运会和雷声2014年仁川亚运会。从这份名单来看，似乎名望不是唯一参考标准，形象也非常重要。身高达到1米98的朱婷，无论从哪个角度来看，都是中国体育目前的形象代表。经过在海外两年磨练，目前的朱婷国际范十足，可以说这样一个朱婷担任中国亚运旗手再适合不过了。对于朱婷来说，如果能够拿下这份荣誉，